位同学，开课咯！今天的影片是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很多网友都问我说，音效背景那种合法的音效去哪里找呢？这个非常简单，其实呢 YouTube 已经有准备好很多，提供很多音效给大家的，或者是背景音乐的。那 OK， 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假设这个是你的 YouTube channel 的页面，然后呢，第一个就是选择点击就是你这个人头，点击它，然后去创作者工作室，点击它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去点击创作，然后呢，你就会看得到就是音乐库的，对，是的，没错，就是这里全部都是 YouTube 提供的那些背景音乐。很多网络红人或者是 YouTuber 都是他们的背景音乐呢，都是来自这里的。好，比如说呢，你想要找一些比较欢快那些搞笑的背景音乐呢，这里都有的。是的，比如说这个 Fluffing a Duck， 这个也是很多网络红人那种搞笑的 YouTuber 都有用的那个背景音乐的，能听到吗？好，这是这里的。那如果你要下载的时候呢，你只要点击这个按键就可以了下载。那如果你不想要下载，你想要收藏的话，你点击收藏这个星星就好了。你可以合法的使用这个背景音乐，条件就是你要用这首背景音乐的时候呢，你的视频可以得到获利，就是可以拿到 Google AdSense 的那个广告费。但是你在你的description box 或者是资讯栏那边，你一定要先 copy 这个，然后放进你的那个资讯栏里面，通知就是告诉大家你是使用这个背景音乐的这样子啦。那如果是音效呢，你可以点击音效，这个是免费音乐，然后是音效的。音效呢，你可以点击音效，它也提供很多音效给大家的，就是这里。然后你可以同样的做法，你可以直接点击下载，或者是直接收藏它的。那免费的、合法的，还有免费的背景音乐，还有音效呢，大家可以从这里去下载的。如果是大家没有找到想要比较心目中的背景音乐或者音效的话呢，大家可以告诉我，大概可以提供给大家的。那教学到这里咯，请问你有学到了吗？如果有学到的话，请在留言那边告诉我。那并且订阅我，还有分享这个影片给大家的。那我们在下一个影片见吧，拜拜。